來看新竹的都城隍廟呢，逐當的舊曆7月初1，會來舉辦家家消災解厄的儀式。今年是有超過2500個信眾來參加，大家是派這個紙家對神明安尼示警，為家己也是講厝內人來消災解厄、洗清罪孽。也毋過呢，因為昨昏就是北部城鎮輪成演習，所以這廟方是有配合着演練的時間，讓民眾入去廟內面。採講按傳統儀式讀書文，然後甲寫有個人資料的紙家掛佇民眾身軀頂。這是舊曆7月初1，新竹城隍廟家家活動。今年攏總有2500人報名，其中也有袂少人，逐年攏會來參加。逐年都會來參加嗎？對。啊，為什麼？因為我感覺愈行人愈健康愈順利。消咱的業障啦！啊，我想我嘛是做歹人做真久，所以我愛來參會。阮出來是講保衛時勢吼，然後健健康康愛就好。作文就會交予咱的道長，道長就會來讀個作文讀好咧，就甲你掛咧。過來咱4點吼，迄個營養師講起價的時陣呢，就大家跟咧行，就甲摕落來了呢。就攏去甲化掉，安尼就完成儀式。剛剛先進來了，我們這邊門要關了哦。今年的家家活動拄到北部城鎮輪時演習，廟方人員嘛趕緊引導民眾入去廟內底面。這擺是家家活動舉辦超過100檔以來，第一擺拄到防空演習。這演習是有較麻煩，因為所有的人攏袂使佇外口，大家攏愛入來廟內面。無法度嘿，但是8點鐘大家。較辛苦一點。不少信眾嘛講，第一擺家家拄着演習，雖然有淡薄仔無方便，不過這款體驗，也予大家留落來難得的經驗。記者杜君和新竹報道。